哥哥，变漂亮了。你嘛，没什么变化，还是这么冷冰冰的。虚虚实实，幻梦之境。天命难违，还是人定胜天。以前我一直在想，在命运面前，人的力量能改变多少？哥哥，你已经改变了很多。还不够。这不是你想要的世界。天下之事终有定数，只要尽力而为过，便没什么可遗憾。啊，我回来只是想看看故人了。扫一下这个二维码，最新剧情和剧照等独家信息都在这里哦。